叫五浊恶世，佛陀叫什么？来念一下，娑婆世界。什么叫娑婆？就是堪忍，只能忍耐过生活的世界。真正的快乐，你要得到世俗的快乐，在天道、天上啊，天上欲界天、色界天，但是毕竟福报享完还会堕落，所以佛陀要我们劝我们往生十方诸佛菩萨净土。以后你到哪里都净土，为什么？心清净了，到哪里都清净。啊，菩萨以轮回做净土，因为菩萨要得到一个心清净、无生法忍、充满悲心，然后就到痛苦的地方帮助他们，不会退转，就这个意思。好，第十，经常帮助众生，你的福报不求自来。所以各位要有福报，要发财，要健康，要赚钱，多修福报啊。多扫地啊，捡垃圾啊，帮人家弄桌子啊，让位给别人啊，多说谢谢啊，多主动打招呼。这个福报是点点滴滴啦。所以有些人跟我说："师傅找不到工作。"我说："那你先去哪里去做义工，做个一个月，你就找到工作了，因为你会有福报啊。你没有福报，没有服务的心态，你永远没有福报。但是有福报的人，在不好景气、不景气，他也赚钱啊。"没有福报的人，人家赚大钱，你就赚不到钱啊，这是公平的。所以念一下罗汉脱空钵，这什么意思？修到阿罗汉了，钵拿出来还是空的，最后饿死了。在佛陀时代，很多阿罗汉是饿死的，已经修到阿罗汉有神通了，饿死了。为什么？他从来不修福报，每天打坐，我赶快消贪嗔痴，他就会饿死啊。所以有一个阿罗汉呢，快饿死了。然后舍利弗就把食物倒在他的钵里，一倒下去马上就蒸发掉，一倒下去马上蒸发掉。后来实在没办法，叫嘴对对方嘴巴啊，丢一颗糖一含，他死了。啊，但是至少他证阿罗汉了。但是因为他没福报。第十一，付出最多的人也是收获最多的人。所以各位，你看公司啊，家里也多念这个，好不好啊？大家来比赛付出。好，那我们今天就讲到这个地方，等一下我们还要简单的做一次回向。那我们会把各位写的牌位带到下一站，好不好啊？如果回去飞机不超重，带回台湾继续超度啊。但是各位你放心好了，我们这边有联络人几位帮忙啊。以后如果你真的碰到生病，你可以传名字来，我们帮你写，好不好？因为我们借这个机会修福报。你家里有人往生，那我们现在有一个连线，我们现在有国际万场放生，到现在已经做了15场，15万场。昨天救了很多蟒蛇啊、兔子啊、蝙蝠啊，啊，野生动物，在世界各地都在做。因为这些功德集合起来，可以去回向给对方，互相帮助，互相帮助。所以各位有人生病啊、往生啊，我们就帮他助念啊，因为我们有很多法师、很多道场，大家互相帮忙啊，因为就没有压力，没有金钱上的压力。但是你不想要，所以像我老实说，我很多人送我地啊，送我地方啊，所以我没有盖道场啊，因为人家送你的，给你用的，那我这样就没有经济上的压力啊。甚至我来到澳洲，我都是很多菩萨，我帮我们租场地啊，弄来弄去，走了还剩下钱给我们，都不好意思。但是我们是希望把这个钱就留在澳洲，不要带到台湾，因为澳洲还有很多事情可以做啊。所以我想各位这两天好像有人布施给我们，最后我们会把钱留在澳洲，希望各位去，不然帮我们买面包也好啊，买米也好啊，去做一点，做便当也好。所以我们在法国每周，现在希望一周两次，每次买50个便当，一个便当60欧元，不间断的去结缘。因为法国一些流浪人皆有很多啊，美国更多。那我想一点点钱，反正就会跟他结缘。有些去放生啊，有些去布施鸟，有些做烟供啊，到处结缘啊。甚至在尼泊尔、印度有很多好事做不完，所以再念一次，世界是道场啊。所以人家问我说，你们为什么不盖道场？我这世界道场跑不完啊。监狱是道场啊，医院是道场，
那饭店是道场，任何地方，道场在这边，慈悲心。啊，用慈悲心，一个不执着的叫空性，了解一切的智慧，然后去服务别人。所以道场必须从你的人格心态表现出来。啊，所以我想各位这些，你的公司是你的道场，你的家庭是你的道场，你要有这个观念。出家在家随缘，为什么？菩提心整合了出家跟在家，啊，所以真实发起愿为众生成佛的菩提心才是最重要的。所以这几天感谢我们几位菩萨发心。这次我来墨尔本，我也不认识半个人，刚好在微信有一位这位女居士跟我们联络上了，我们说拜托拜托啊，我们哪里可以弘法啊？后来就决定在饭店，给我们很大的方便啊。然后当然就有一些菩萨出钱出力，念一下随喜功德啊，对，念下来。那么萨埵难，三藐三菩提，俱胝喃，大智塔，唵，这里主理，尊体萨婆诃。所以这两天很多人出钱出力出车，然后帮助我们很多，所以才把这个法会圆满。包括各位来参加法会，也是一种功德。让法会让拍下去还蛮多人的，他们会觉得这个佛法兴盛，这也是个功德。所以念一下：所谓布施者，必获其利益；若为乐故施，后必得安乐。布施随喜一切。当愿众生所作皆伴，具足佛法，愿以此功德庄严佛净土，上报父母祖先恩。每天都要念一遍上报父母祖先。每天你不要说哟，我初一十五有拜，这样啊，每天你做的好事都要回向，也对父母感恩。再来，上报所有众生恩，你做的功德都回向给所有众生啊。再来，上报所有国家领导恩，这个世界政治的力量很大，所以不管谁做皇帝、做国王、做总理，我们都回向给他啊，希望他有越多的福报、跟善良、跟智慧啊。就是没有福报，他才会做好事坏事；有福报，不会了啊。所以要回向来，上报三宝加持恩，下济地狱苦，嗡阿吽；下济恶鬼苦，嗡阿吽；下济动物苦，嗡阿吽。回向所有流产胎儿，嗡阿吽；冤亲债主，嗡阿吽；所有病苦者，嗡阿吽；若有见闻者，悉发菩提心，尽此一报身，同生极乐国。好，再来，我们要回向牌位，然后来麻烦各位起立。我们会念药师佛药师咒，然后各位就观想你家里的人啊，父母、小孩、家庭、事业，太多医院、老人院，包括你的家庭、公司，你每天要回向给你的老板，每天回向给你的客户，每天回向给你的员工，感谢他们，因为是我们要培养悲心啊。来，南无药师琉璃光如来，南无药师琉璃光如来，南无药师琉璃光如来。我念药师咒，那各位就观想药师佛的琉璃光进入你所关心的人事物，包括世界。来，南无波揭发帝毗沙奢俱卢毗琉璃婆那摩诃那世耶耽他揭多耶吽喃欧帝三藐三菩提耶大智塔唵毗沙奢毗沙奢毗沙奢上摩揭谛说：南无波揭发帝毗沙奢俱卢毗琉璃婆那摩诃那世耶耽他揭多耶吽喃欧帝。
毗沙奢，毗沙奢，毗沙奢，萨摩揭谛，娑哈那摩，摩揭发谛，毗沙奢，俱卢毗卢，婆那婆诃那奢耶，耽他揭陀耶，唵那欧帝，萨埵耶，萨婆陀耶，大智他唵，毗沙奢，毗沙奢，毗沙奢，萨摩揭谛，娑哈，请各位念，愿消三障诸烦恼，愿得智慧真明了，普愿罪障悉消除。世事常行菩萨道。那现在我们念观音菩萨，那把我们大家的共合起来的功德，随喜所有诸佛菩萨所有道场修行的功德，然后加上念观音菩萨，那你就想到你所要回向的人事物都能够满愿啊！你要考试啊，要做生意啊，希望对方健康啊。当然，你从世间的福报回向到你能够没有贪嗔痴的升起大悲菩提心啊，能够走入一个圆满的成佛之道，也这样来希望所有众生都发菩提心，世事常行菩萨道，而念观音菩萨来，观音菩萨，观音菩萨，观音菩萨，观音。菩萨，观音菩萨，观哦，音看到菩你现在的萨，爸爸或观妈音妈家里都很健康、很菩萨，快乐，观一种音祈菩愿。萨，观音菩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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萨。观音菩萨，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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观音菩萨。好，大家坐一下，时间到了吗？还可以吗？哦，这边有几个问题，我赶快回答一下。很少很少，还要做一个功德。第一个问题，强烈呼唤海涛法师再来墨尔本，然后明年法师为我们办短期出家，好，随喜功德。无论如何。就会来，我现在分身乏术，但是这也是我的福报。很多法师很信你，海涛法师，哇，你很有福报啊，天天往外跑啊，这样，我都不敢讲话。但事实上我随喜自己，我因为我很有福报，所以我这个人就不敢浪费，我比很多法师。都很有福报，我自己也知道，所以但是就是要惜福嘛，也要低调啊，但是就尽量奉献啊，尽量付出，因为你再好没有用，众生好比较重要，对不对？希望佛教流行。再来，我们吃素念佛，但家人不吃素，我要给家人做不杀生，但怎么做才能够利益众生？有利益家人做饭要念什么咒？你身为一个妈妈或女人，你不能说因为你吃素而要求你家人吃素，你只能用你的爱跟智慧感动他们愿意陪你吃素，那还可以啊，这是你自己要做得很好很好。所以威德利大的人，福报大的人，别人都听你的。如果说你是很有钱的女主人，我看你老公一定听你的。重点是你有没有福报啊？但是无论如何，就算你必须为他们煮肉，你也是怀着慈悲心。这些肉，我帮你们念一些咒啊，念佛号啊，希望你们超度这样啊。就是你要用一个悲心，你也不要觉得啊，我煮了很痛苦，我这样很痛苦，没办法，这是你的因缘，你接受。但是你怀着悲心去做就好了。全天下这么多动物就被杀。就你家这几块肉可以被超度，他们很有福报，这样啊。但是当然，你这样一直随喜，哪一天因缘到了，如果你用一个抱怨、一个抗拒的心，你家里的人也会感受到你的抗拒，吃的就很难吃。
那个对。